来到这家悦式洗发店，最特别的就是这个有点像太空舱的 SPA 按摩洗头窗，躺在上面除了把头发洗干净之外，还会用轻柔的水柱冲洗和多种草药混合的药草蒸浴，让紧绷的头皮放松，接下来就是享受按摩床和服务人员的肩颈按摩。我们越南特别的就是用草药，几十种的那个中草药来放在一个锅子里面，然后它有热气出来帮你蒸。经络洗的话大概10天，因为平常假如说自己洗的话就是自己洗一下，那你需要，对，假如说你上班很疲惫的话，你就是可以过来这边做放松。在洗头之前还可以选择脚底按摩、剪指甲或掏耳朵等服务，另外还有音疗服务，透过震动和音波让心情放松。这种悦式洗发和一般的洗发很不一样，就有不少民众慕名而来。然后最近就是因为网络上一直流传什么悦式洗头啊，然后就很舒服啊什么的，然后头皮按摩啊，还有敷面膜之类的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没有做过，就想好奇看看。开始做音疗的时候，它的音乐就开始叮叮叮，让你开始慢慢进入到放松的状态。等到你完全放松的时候，你去享受它洗头发的感觉，那个时候的舒缓是完全，效果是完全不同。那每一个数字，每一个频。音频它就会对你的那个细胞是有，就是它会跟细胞有沟通，那我们就会选择，我们要选择用哪一种，那哪一种它对你的细胞是有帮助的，当你细胞放松的，那我们就会选那一种。这种洗发服务是从越南引进的，在市面上不多见，但很受到台湾人欢迎。高雄市新住民暨移工关怀协会认为值得推广，就写计划向劳动部争取训练经费，准备开班授课，培训新住民加入越式洗发的行列。很多新住民刚来台湾的时候，他语言还不通，然后呢，他还没有工作的机会，他还没有他的那个能力去工作，那他暂时先来我这里学习，那学了技术，那等到他语言好一点的话，他也可以自己去开店啊，或是暂时他可以在我这边工作。对，那等他想要自己独立了，他想要去自己开店的话，那我们就很支持他去开分店。为了提升悦式洗发服务人员的专业程度，协会还会鼓励服务人员考取美容师和芳疗师的证照，在服务时能够更显得专业。最近也有北上展店计划，也需要更多人手加入。劳动部的课程是9月7号开始，对，那也在我这里上课，对，那我们上1个月的时间，然后上完我会引导他去考那个证书。对，那他想要去比赛也都可以。好像刚新兴的一个行业，然后是我同事他介绍来的，所以今天就特别来体验一下这样。对，支持他们，然后顺便因为他这个悦式洗发比较新嘛，就是过来体验一下。为了帮助新住民更快在台湾社会站稳脚步，高雄市新住民暨移工关怀协会不吝惜地传授这项悦式洗发技术，希望新住民习得一技之长，未来能够就业创业，改善生活。新脚离开，欢迎。记者苏焕君、赖昌邦高雄报道。